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馒头商学院的文案训练营啊！我是你们的龙小天龙老师。那今天我们又进入到了新的一章的课程的学习啊，是关于我们新媒体文案的创意与撰写的内容的下半部分啊。那因为上半部分我们介绍了如何创意的一些方式跟方法啊，那这个部分呢，我们会从如何进行实操的撰写啊，来给大家进行一些具体的指导啊。那这个部分会分为以下几个内容，第一个内容是关于新媒体文案的策略大概会从哪些方向去着手啊，我们所谓讲到的文案策略的三板斧啊，会讲到如何进行热点介事啊，如何进行新鲜事情的一个撰写和鸡汤与毒鸡汤的一个运用。第二个部分呢，是关于新媒体文案的结构组成的一个部分的基础介绍啊，里面会告诉我们基本上一个标准的新媒体文案需要哪几个部分组成。第三个部分是关于新媒体文案的标题撰写啊，会给大家一些标题撰写的一些小的技巧啊。第四个部分是我们的新媒体文案的正文的一个撰写的啊推进的一种一些手法跟方式啊，会在这个部分进行介绍。最后会给大家介绍如何与用户产生一些互动啊，引导用户能够帮助你进行传播啊。那这些呢，就是我们这一章内容会要给大家进行介绍的全部内容。那首先呢，就让我们来看一下所谓的我们说新媒体的文案策略的三板斧将如何使用。那第一板斧叫做热点介事。那其实热点就是我们就是所有的在做新媒体运营的同事们都在每天绞尽脑汁，都在每天想着要去蹭的一个东西。那为什么大家都希望去蹭热点？是因为热点有一个流量的优势。那如果说你的内容是能够借助这个流量优势的话呢，就更加容易被你的受众点开，更加容易被你的受众中看到。但是不是所有的这个热点都是值得追以及都是适合追的坦白来讲，其实在追热点这件事情上，你会发现它的寿命非常的短因为一个热点，不管是谁家出事了，还是谁出轨了，还是有一些新鲜的这些事情的产生，它的热度不会超过三天超过三天之后，你会发现你原本的借由这个热度所产生的内容，用户已经不会再去关注你或者关心你了。所以其实借热点热点的借势我觉得在操作的层面上与其是借势别人，不如去自己制造一个热点。当然制造热点需要的难度系数也很大需要有一些事件营销的手段，需要前期的很长时间的一个准备和积累在这里我们就不做赘述了但是也是给大家一个这样的方向，就是说如果想要持续的使用热点的话呢，建议大家可以做热点的制造者那如果说你没有这个基础，没有这个能量去制造热点的话呢，怎么样去借势热点？那第一种叫做这个话题借势比如说去年很火的一个新事项借势热点的这个案例，就是这个新事项丢书大计划，在地铁上面他放了很多书，然后他所copy 的原型呢，就是这个赫本的扮演者在这个英国的地铁上面进行丢书计划的这样的一个过程被这个很多网友传到这种 social media 上面，然后很多人在议论在讨论，然后新事项呢就把这个计划搬到了中国，搬到了北京去尝试在这个地铁上同样做一个丢书计划的这样的一个事情，那其实掀起了一个很热的一个高潮。然后你会发现众多的这个公众账号也好自媒体也好都去自发的去想要借势这个丢书事件。那其实里面有两个我觉得算是做的比较精彩的这种热点的借势的案例，一个是深夜发吃这个账号那它因为是一个时尚品类的，比较多的是这种女性年轻女孩在关注的这样的一个账号那他以这种这个地铁上丢口红作为一个丢书事件的一个 copy 的原型的二次的延展来借势这个热点，然后他会把所有的这个口红的品牌记录下来，然后什么样的品牌放在地铁上被什么样的人看到了，他们的反应是什么样的你会发现有很多很有意思的这种情况产生。那在这一篇文章里，然后他最终给输出的这个概念就是说，其实我们并没有很需要书籍，而我们却很需要口红。所以这个方向的一个引导性以及借势的方式是更加适合于他的目标用户的
也更加适合于他希望影响的这部分粉丝是这种年轻的女生。那还有一种类型的这个热点揭示，在这一次的热点的这个奇袭当中是这个脱颖而出的，就是我们有一我们的这个有印税书事件，就是他把丢书事件的书的原型并没有做太大的改观，但是他做了一件税书的事情，也就是他把这个书做成了一个抱枕的形状，然后到了这个地铁上，然后拍了很多有意思的照片，然后鼓吹的一个方向就是说，我们其实没有那么需要看书，而我们去大部分的时间上学的时候都是睡在书上的，所以这两个热点揭示其实都是本身借助了热点的形式，但是针对自己不同的用户，针对自己不同的这种企业的风格也好，品牌的属性也好，做了二次的一个延展。那这样的揭示才是我们所说的真正能够为自己产生效应的一种揭示的办法所以我们讲说，揭示其实不是复制一个事件，而是找到那个你能跟你自己的平台和产品结合的点，去再次挖掘，再重新的输出一个全新的价值观，可能跟你完全这个热点的价值观是不一样的一个维度和方向，然后注重你的用户在这其中的一个参与感。也就是说，如果你的借势事件不能让用户产生二次的一个刺激来重复的去消费你的事件的话呢，那其实这个借势呢是失败的。所以我们会有一些借势的误区可以在这里跟大家分享。第一个误区就是我们一直觉得说这个节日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可以这个追的热点，圣诞节呀、情人节呀、愚人节呀、万圣节，恨不得每一个节日所有的这个运营小编过完母亲节过520，过完520下个月要过父亲节，就是大家都在觉得说节日是我们必须要追的一个热点，但其实不是所有的节日都是热点，而是节日里能够发生的事情能够制造的事情才是热点的本身。也就是说，我们的热点不是一个日子是一个真正的事件。那第二个就是我们说经常在追的一些网络热词，其实网络热词也不都是热点，比如说蓝瘦香菇这样的网络热词出现了，那你的企业和你的品牌可能并不一定适合做这样的一个热点的结合你会发现你不知道从何下手，但是你又希望追到这个热点的时候就会很矛盾，所以不一定所有的网络热词你在这个部分上就一定要抓住它，一定要 catch 它。那第三个，不是所有的热点想追你都能追的比如说像是什么这个娱乐化的一些事件呀，明星出轨啊，谁家明星又结婚了，又吸毒了，又什么这个那个被抓走了，这样的一些娱乐化的事件，包括影视剧很火热，比如说最近的欢乐颂之前的三生三世十里桃花综艺节目上线了，大家都会觉得说这样真的是一个现存的一个话题当中的一个热潮的点，但其实你会发现因为他们的这些节目也好，娱乐事件也好，社会热点也好他们有太过于强的这种标杆性或者是标签化，会让你在追求这样的热点，追随这样的热点的时候，你的企业品牌和你的产品就会在此当中削弱掉你的一些色调所以其实在选择热点的时候呢，还是要给大家一个建议，就是谨慎的去选择适合自己的。那所谓我们说的这个热点揭示的车祸现场就是我们之前有很多公众账号，比如说像这个奥斯卡颁奖的那天大量的公众账号去发布，以为这个获奖的是这个爱乐之城，后来发现又不是，然后出现了乌龙这样的一个热点的揭示，然后让很多账号在这一天损失了很多的这个粉丝。还有一个是比如说像林丹的出轨事件大家都纷纷的去批判他，觉得他这样不好那样不好，然后你会发现他的老婆一站出来完全都化解了这个事件，完全是跟大众站在两个对立的一个立场上面。你会发现你在这个事情上发表再多的言论都没有用了你的用户根本不会去 care 你发表的言论，而是他所追随的是这个艺人本身所以其实在这个热点揭示上，真的不是所有的这个能够刷屏的事件都是适合我们去追寻的。那第二个我们这个文案新媒体文案策略的三板斧的第二个部分叫做讲新鲜事儿。新鲜事儿其实能够带给我们用户的比较能够吸引到他们的注意力的其实有两个类型，一个类型就是猎奇类就是可能会有一些我们平常看不到的一些事件和看不到一些故事你可以来引用或者是来讲述比如说这个我们在这个距离当中举到的
监狱里的口红交易啊，这个保利俱乐部楼下的烤串，那这些其实都属于这个猎奇类的啊，比较有意思类的这样的一些这个昨天全上海数以千计的黄牛都疯了，然后在这个王菲演唱会现场啊的一些现场的实地的报道。那这个其实我们就可以经常的去看这种类似像公路商店类似像 Vice 这样的新型的年轻人的一些媒体啊，去从他的媒体的网站上面，从他的媒体上面去吸收一些新鲜事情的来源，也可以去追寻，可以去研究他们在选题层面上面对于新鲜这件事情的一个挖掘。那如何让你变成一个新鲜的媒体呢？我觉得第一个步骤是我们一定要有这个选题会。这个选题会可以帮助你去筛选你认为新鲜的一些话题是不是真的能够引起大家的这种猎奇心或者是好奇心的这样的一个维度。那在选题会上面也会是发挥集体智慧的，也就是说大家可以一起来碰撞一起来不断的发酵一个选题，可能就会找到相对来说比较新的一个角度找到一些有趣的人其实可能比找到有趣的事儿更容易，所以你可以挖掘你身边的有趣的人，问问他们最近他有什么新的发现呀，他又发现了一个什么新的事情啊，比如说我之前从来不看快手，也是我身边的一些朋友推荐给我或者是他们这个最近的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视频网站叫抖音也这个非常兴起，然后很多年轻人在上面玩有很多这个搞怪的视频，那也是其实我们这个很多身边的人会推荐给你，那其实找到有趣的人，得到他们的核心信息，也是我们发现有趣的一个方式再有就是我们会经常的去在网上关注一些热点的事件，为我们的写文章储备一些资料和资源可以去定时的去刷一下我们的微博的热点的一些话题呀，包括今日头条上面会有一些大家都在关注的一些话题的方向，包括一些视频网站，比如像开眼视频它来做的就是一些新型的视频短视频的一些资料的累积。其实在这个不断的收集的过程当中，我们就可以追寻到现在的网络的流行的一个前瞻性的一个感觉的脉搏，以及说未来的流行趋势会是什么样子的所以其实我们不管是内容营销类型的账号，还是品牌营销类型的账号，还是个人的自媒体账号都需要在讲新鲜事情这件事情上多一些用户的研究，多一些延展这种生活方式的一些探索，以及如果你是一个个人属性的自媒体那你的个人性格有没有比较特色的一个挖掘，就像我们之前一直在讲的你的人设是不是完整，以及你的人设是不是有趣，能够吸引到你的目标受众。那第三个板斧，鸡汤和毒鸡汤那为什么大家就是一直需要鸡汤这件事情，其实很有意思，这个事情就像是我们之前讲到的你谁能够帮助用户装逼，谁就抓住了用户那鸡汤这个事情就是所有的人都希望这个世界是爱与和平的，也就是说如果你输出的是鸡汤的观点，你就能够抓住这个正能量爆棚的这一波人，帮助你去传播，帮助你去弘扬这个爱与正能量，弘扬这个你希望这个世界向一个就是积极向上的一个方向去发展，那不管你的生活有多苦，你都想说明天起来又是不一样的一天，那这样的这种爱与和平的追求是人类最持久以及最本真，不会因为太多的情况而消失的一个价值观，也就是说人他们都需要每个人都需要有这种希望型的价值观的输出，所以人天生对鸡汤类型的内容就会有一定的自主类型的传播和能量。那所谓的跟鸡汤相反，同样最近很兴盛的这个毒鸡汤的概念就是这种比如说小确丧的这样的一个能量和话题，那其实也是一个人性的另一面的一个展现，那它更展现了这个毒鸡汤我们经常讲说在哪里跌倒就在哪里躺下这个世上无难事只要肯放弃你会发现丧茶的兴起这样的一些很多丧文化的一个传播力度是你难以想象的，是因为大家生活都太苦了大家真的有很多的负能量需要去在这个生活当中去抱怨去抒发，在这个抒发的过程当中，如果你的内容是可以帮助你的用户抒发这样的这个观念，抒发这样的能量的时候你的用户就会觉得你很贴近他，
你在他的实际生活当中存在，所以他就会愿意站在你这一方，帮助你啊去传播你的内容啊。所以其实鸡汤和毒鸡汤也是我们经常在新媒体当中啊，在这个传播当中经常会使用到的策略之一。所以以上我们讲到的啊，讲一个新鲜事，包括热点的介事，包括鸡汤跟毒鸡汤，就是我们在新媒体撰写时候经常会用到的三种撰写策略。